一个90后的小伙子啊，花光了他10年的积蓄，为奶奶建了一个养老房，邀请我能来做一个见证，从湖南跨越700公里来到这个梅州的小山村，替他一起来见证这份喜悦。终于见到你本人了，给奶奶买了一点水果。好，谢谢。你这个地方还蛮远的哦。是我在农村呢，山沟沟的，花了1年的时间，亲力亲为。这是我奶奶，来看看你啊。奶奶，我们讲话你听得懂不？我讲啊，永远就看个是。那奶奶讲话我听不懂。你这个房子是哪一年建的2023年11月份建的，因为我爷爷是2022年去世了嘛，考虑到这个奶奶一直不愿意来城里住嘛，86岁的高龄了，那想着让她晚年生活过得好一点，是吧？那就把老房子拆了重建。总共花费多少钱呢？370多万，全是你自己出吗？对，我自己出，当时预算就100万嘛，简单改造一下。主体建设花了多少钱？加地下室的话就花了70万，主要是软装花了比较多钱。看一下你的软装在哪些地方花了一些心思。这3角梅是谁种的？这是奶奶20年前种的。你家的院子真的是小而美哦，夏天这边肯定很舒服。这边就我的挑空客厅。这个是个什么石材？潘多拉的透光设施，它会有一个晶体嘛。这个贵不贵啊？2万多吧。哦，这是我的一个酒柜。就是这么喜欢喝酒啊？是我们全家都还是挺喜欢喝酒。奶奶也喜欢喝吗？对，奶奶每天都会喝一点。奶奶知道这个酒什么价格不啊230块钱。你们平常都会在这里住吗？对，那我每个周末都会回来陪我奶奶，因为从小是奶奶带大了嘛。你这个厨房也挺好看的哦。在农村嘛，做的比较宽敞这样子。你家的冰箱怎么完全贴着柜子开啊？我家装修师傅说必须要留10公分的散热缝哎。这是60厘米零嵌设计，底部散热不伤橱柜。当时设计师都说没有见过这么贴边的，容易坏的茶叶、干货之类，平常放在这个变温抽屉，下面就要放过年没有吃完的大件。像奶奶年纪比较大了嘛，平常弯腰次数多了，比较容易难受。这种法式门体的不仅适合存货，中间的抽屉拿起也不费劲。还是你会挑，考虑得很周到。你这个厨房挺好看的，这个颜色好看哦。这个都是用不锈钢做的，这防水防潮嘛。等一下，你冰箱里怎么没有结霜啊？双系统独立循环啊！你看冷冻式的海鲜和冷藏的蛋糕完全不会串味。这制冰盒怎么也是隐藏式的呀？这是自带的自动制冰机，急用的话就开急速制冰。你看，才60分钟就出这么多啊！我家老冰箱冻个冰得3个小时。那可不，这可乐得加冰才有灵魂啊！这是我奶奶的房间，好现代哦，让她晚年生活过得好一点，所以就把它弄得酒店风。我奶奶的卫生间也很大哦。是，这个是奶奶洗澡的凳子，她就这样坐着洗澡，老人家嘛不方便。你考虑的好细致。走，这里看一下，这是我女儿的房间，粉粉嫩嫩的公主房，好像你家全部都是用这种护墙板，因为这个比较省时间，所以为了让奶奶尽快住上，我就前屋通铺这种护墙板。因为我从拆到建好就花了1年的时间，包括这个院子的打造，所以我觉得是很快的了。所以你把时间抢出来，钱又多花了，从100变成370。所以花光了10年的积蓄嘛，那现在身上都没钱了呀。这个后悔吗？这个我觉得不后悔，我觉得这个是我值得骄傲的一个事情。你这里有没有特意为奶奶设计的一些空间？那肯定有啊，是 KTV 嘛，很多人可能不相信，可能说会为我自己打造的，因为我奶奶已经86岁了嘛，是吧？她从来也没有走出过小村庄，也没有这种见过城市里的那种 KTV 的鲜华，所以我就想把这种 KTV 放在家里面，平时我们一家人也可以很好的在一起唱唱歌。奶奶有没有在里面吼2嗓子？奶奶不太会唱歌。你能感受到一个86岁的老太太坐在 KTV 里面的这种情景吗？我觉得还是挺时尚的，虽然86岁了，年轻人做的事情呢，我带她去，她都能接受。她对新鲜世界其实也是有很大的好奇心的。对，这边上3楼，好，是我的卧室，也是比较跳跃的颜色。你很喜欢亮颜色哦？对，可能比较闷骚吧。哇，这边的视野真的很好，爱丽丝仙境。在农村的话，就有一种很悠闲自的这种感觉。早上起来，奶奶就会在院子里面坐着晒晒太阳啊，那喝茶呀，这样子啊。我会修花草之类的，她也会在那里帮我什么之类的，这样子。这个生活太让人向往了。我是奶奶从小带大的，跟奶奶睡到初一，所以这种感情也不一样。到时候网友说有一个宝妈男，你变成宝奶男。您的耳垂好大哦，是个有福之人。家是受辛苦哦，哎呀，睇買木哦，叫些少買俾人家做同樣事，冇疏拖，拉到一碗飯呢，共行出滾啦，穿地的冇馬事嘅。现在苦尽甘来了，奶奶您做了幾十年的接生婆啊？做40多年，這些就喐到。60多年的黨齡啦。係哦，一搞別人唔好去做壞事，要做好事。奶奶，你知不知孙子给你建的这个房子花了多少錢啊？哎呀，230萬。这个錢你覺得多不多？一日嚟幾1000塊錢多，全係都唔利用我員工啊。
现在是在过很幸福的生活了啊。养儿又好又老啊，你每天在家里面做些什么事情啊？麻将啊，输的时间多还是赢的时间多？输过多，输的多。上一次给你的零花钱是多少啊？那是2000，想吃就买，想吃就买。奶奶好气。你的朋友过来参观没有？搞吧一好一两嘛。像今天奶奶能够笑得出来，我觉得在这一刻，一切的付出都是值得的。奶奶，你想对孙子说点什么没有？我很辛苦啊，冇收份苹果啊，以後呢喺生年呢用到就把你還可以，奶奶，你想让他多生几个啊？多生5個。